本节目由小米手机冠名播出，小米 Note 2双曲面商务旗舰，一面科技一面艺术。谢谢大家的掌声，谢谢您。我是一名相声演员，业余的。当初我学相声的时候，我师父亲口对我说，你干不了这个，做艺先做人，就是人品比艺术还重要。所以说通过老师的教导，自己的努力，尤其在最近这几年，我的人缘在相声界那是最次的。我招你了吗？还招我了？借着今天这机会，我好好说说你那些龌龊的事儿。各位，这个人叫马军，业余说相声，专业小商贩，人送外号叫杀手马。什么意思啊？自己叨腾点东西全卖给熟人，而且价格比外边还贵。杀熟吗？都是朋友，也不好意思划价啊，就买了。这东西买贵都无所谓啊，关键就这个人老卖点假货。我什么时候卖过假货？上回你卖给我二大爷那个是不是假的？错。错？那是假肢。我还不知道假肢吗？但你卖给我二大爷那是假肢。什么叫假肢？就是你卖给我二大爷那假肢是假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对呀，真的不就没杠台了吗？不是，这个事儿是真的，假肢是假的。真的假的？假的。事儿是假的。是。我说你没听明白是吗？怎么呢？这个事儿它是假，不是，它这个假肢是真，真事儿假，这不说了。再说这假肢我就该支架了。咱别老提这腿行吗？行，我承认腿有问题。您听了吗？那我是货源吗？我乐意害人吗？我们不也为挣俩钱吗？对不对？我们起早贪黑的付出。行，你还有理了？你为挣钱，你想点别的辙呀？你像我了吗？好好说相声，说好了出名挣钱，这不行吗？你要脸吗？说相声挣钱吗？啊？那裘英俊都改了主持了都。我讨厌你，你说几年了？十年。挣着钱了吗？啊？你能骗大家，你能骗我？演出费一场4块，不管吃不管住不管接不管送，演一场扣1%的税。演到第7年的时候卖了一个肾。讨厌，为什么这2年你没看见我？啊？我下海了。没淹死你的。我潜水，王八才潜水呢。听，我做买卖去了，知道吗？咱发财，咱挣着钱了。都不义之财，就卖点腿的。谁卖腿？谁还干那个？啊？古董文玩，知道吗？这能挣钱？嘿，挣钱！电视台门口进来的时候，没看停着一辆黑色小跑车？就那奔驰跑车，咱的。嘿，你的，真是的，是吗？后头我坐着戴那手串，你没看见？啊，对，手，就我那手，我还真不是吹牛，我吓死你！我告诉你，怎么就吓？就我那一条手串，你一月工资40块钱。没什么嘛，你发不了财，你挣不着钱，你都不懂，你能挣着钱吗？你真是，不是真挣钱了。我们挣着钱，跑车你亲眼看见了，手串我后头带着呢，这错得了吗？这个，这让他给挣了，你说，这我也来来吧，对吗？他行，我也应该行啊。我回头我别说我挣钱，我不买跑车，我先把我那肾赎回来，对不对？不是，你真挣钱吗？真呐。不是这个职业，它是就你能挣钱，还是说别人要是就你就比方说我，我要是干这个，他是不是也能啊？当然能了，只要付出辛苦。这么着吧，今天我真是为特意来找你，知道吗？你跟我干好不好？我不老相信你的。我为什么找你呢？我有一种情怀，
这算我对二大爷的一种弥补，好不好？你要这么说还行，好不？你算我代理，你从我这进货，我代你卖，好不好？能挣钱发财，我让你发财。行，你看看对不对？我算代理。哎，对对，你算我是代理了。我代理，那你说我卖点什么？我早给你想好了，想好你得卖扳指，扳指，哎，大拇手指上戴的那，就是这东西。哦，这扳指有上千年的历史，过去这是打仗的时候弓箭手为卡住弓弦的一种护具，到了后来了不打仗了，刀枪入库，马放南山，老百姓过上了太平的日子，就变成一种首饰了。哦，材质可就变了，过去是皮子的，现在可就变得什么像玉石啊、犀角啊、象牙呀，关键是佩戴者的身份高贵。什么身份？公子王孙贝子贝勒甚至帝王都戴扳指。我来个帝王，我就来帝王吧。你别，你还是来二锅头的吧。你别，什么你就帝王？帝王，你来不了，你没那命，不行。来王爷的。你看你像王爷吗你？那我卖谁的呢？你卖娘娘的。我一大老爷们卖娘娘的。扳指都是男的戴，谁见过女的戴？那没有。再者说，我这是娘娘，还在娘家，还当姑娘的时候就有。这算陪嫁，对，独一份哦。再者说了，我这材质好，哦，不用擦，锃光瓦亮，象牙的，铝合金，铝合金呢，不值钱呢，清朝铝合金。清朝有铝合金吗？清朝进口铝合金。哦哦哦。再者说，我这扳指为什么值钱啊？货得比，比怎么比？他们的扳指不值钱，因为没有图案。咱这有，有啊，刻的什么？一圈一圈刻的全是小坑，正经脏刻乳钉纹，最可贵是竖看一条线，横看一大片，怎么看怎么好看。这是娘娘的扳指，对，大拇手指上戴的铝合金，咦，这不顶针吗？咦，我姥姥有六个。款式是什么款式？就是顶针。回头我到你这儿，我弄堆顶针哗啦啦摆摊卖。我这肾也保不住了，我告诉你。你不能着急，你对我不着急。他现在不值钱，本来就不值钱。你把它搁一万年，搁你那我活得到那会儿吗？我你不能着急。你刚才怎么说的？你是开上小跑车了？你就让我快速发财，这能快速发财吗？我再给你想辙，你别着急呀。真是你让我快速，你发财了，快速的啊，快点。你这样，你逃。怎么着？你逃，我有案底吗？我就逃。捡，你捡去。捡，易拉罐。捡易拉罐干嘛呀？收破烂吗？是淘宝。别闹了，淘宝是马云的。真是。捡漏淘宝，什么意思呢？我跟你说吧，啊，比方说这个东西你懂，可对方不懂，你拿一个极低的价格把它买过来，可是你再一倒手，这价值可就变了，几十倍、几百倍，打着滚的往上翻呢。我，这叫捡漏，淘宝捡漏，懂吗？你这么一说，我想起来了。嗯，我有一个朋友是个包工头。哦，说他们那个工地上挖地基的时候，说挖出来一个罐子，拿到古玩市场卖了12万。这算捡漏了吗？太是捡漏了，这就算啊！光我捡了多少回呀？你在哪个工地儿？我在工地上干嘛呀？不，工地自己下乡逃去。下乡？去年我奔了一趟这个河北的遵化，清东陵附近。呀，你有点常识啊！我旅游去过那儿。对对对，这因为这个清东陵附近呢，他住的呀都是守陵人的后裔啊。我到那儿，我有说相声的底子，我会说话呀。我是连蒙带唬，连说带骗，我待了几个月呀，淘了几件宝贝，其中有一个青花大碗，我正准备出手呢。啊，这大碗我2万块钱收来的。当时我上北京找了4位专家给我看了3月，这大碗人专家说了，价值30万呢。听见了吗？我2万块钱收来的，这一倒手30万，翻一倍。哇，高！你拿脚后跟算的账是没？啊，2万30万，4倍得有吧？差不多15倍，
15倍，怎么这么值钱呢？哎呀，人家北京专家不说，咱哪知道去？这怎么说？就这青花大碗原来是怎么回事呢？是康熙皇帝赏给布库兵的，布库兵立了功了，立了什么功啊？至亲鳌拜的时候立的功。这碗好在哪儿？人专家一说，我都傻了。怎么说？这个碗胎土陶炼极为细腻，如同糯米粉一般，胎体坚质厚重，釉料配置纯净，图案是绘印刻画多种工艺，横圆舒展，意境深远，碗底是青花双圈楷书，大清康熙年制，此碗真是千金不换万金难求，乃是皇家御赐之宝，价值30万。明白吗？明白了。好，这大碗抢着要，我现在呀，别卖给别人了。哦哦，卖给我吧。30万你要了？好，哪你张嘴你就30万，你卖给他们30万行了，你卖给我你能卖30万吗？给你5万。5万行吗？你这5万跟30万你差着6倍呢。我们这皇上，你知道你是谁吗？好意思卖贵了吗？拿钱。成交了。5万拿钱。太好了。拿钱拿钱。那个我这个现金肯定没有，卡行吗？卡也行。卡不是，我这卡里卡里就5000块钱。我弄死你。我我2万块钱收来的，人家这万岁爷赏的康熙帝制，人家赐下来的。你这没听明白啊？5000这算定金。哦哦，定金。不，一共是5万啊，一共5万啊。这5000算定金。哦，先给我5000，剩下那320呢？你回来什么什么什么？是45000啊？什么320啊？什么？45000。哦啊，那个你先把这给我。我能先看看货吗？你不信任我？你不是不信任，跨年的我跟大伙显摆显摆。我告诉你，受累啊，这东西圣物。没想到啊，跨年我发财了。哎呦，这大碗知道万岁爷赏的。哎，你先把这卡给我，你不知道这，你先把这卡，这密码就后6位，还有45000啊，还有45000，记住，世界就这么一个，你知道吗？全国都是独一份，万岁爷赏的，你明白吗？你哦，45000啊，哦啊，你拿好，慢点啊，这就好，哦，哎，45000啊，呸，哪给你找45000去？5000块钱就行了，胎体坚硬。色泽多纯净，碗底款儿，什么微波炉专用哪是的？盛伟，哎哎呵，这碗不错啊，碗不错，挺好。哎，跟我这一样。你这哪儿来的？马军卖给我的。不就5000？嗯，9.9包邮。多少钱？9.9包邮。马俊，你给我回来！